第400询问室里，杨永福控制情绪的能力很强，很难通过刺激让其失控。周向阳知道再谈下去没有意义，准备收工。正要结束谈话时，杨永福放在桌上的手机响起了咳嗽声音。这是什么声音？你的手机为什么还有咳嗽声？这是手机 QQ 的声音，有新信息提示。监控室内，侯大力和吴雪对望一眼。杨永福是人，不是神。凭他一个人，没有办法控制聋哑人团伙。他和他背后的人肯定有某种秘密的联系方式。我觉得他们不会用太复杂的方式，甚至就是用 QQ 联系，简单直接。呆滞查过杨永福的 QQ， 没有发现问题。查 QQ 的时候，我们还没有下定盯死杨永福的决心。杨永福可能换用了其他人的身份获取了 QQ， 可能有我们难以查到的小号，再使用约定密语，我们就很难追踪发现了。哎，我有一个新思路，看看潇潇是否有小号，可以从他的社交圈来查，也可以从同学圈查。潇潇有一个男朋友叫做李有清，差点被陷了进去，应该挺恨潇潇的，我们也可以去找他。希望运气能够眷顾我们，有所收获。询问结束，杨永福站起身，看向周向阳。希望警方能够早日抓到黄大森，这人会做炸弹，到时候爆起来，轰的一声，谁知道会死多少人呢？杨永福是恐吓，他说到了要害，黄大森太危险，抓捕工作是当前的重中之重。专案2组不参加抓捕，我们集中精力办理手中的案子。长青只留老柯一个人，你们全部去挖杨永福、潇潇等人有可能存在的隐秘联系方式。上帝要谁灭亡，就要让其疯狂。杨永福有点得意忘形了。希望如此。侯大力和周向阳碰面以后，一起来到长青县刑侦大队长武志的办公室。黄大森能在宏源煤矿立足，肯定是靠孙旺。孙旺是鸭子死了嘴壳子硬，到现在死不承认。黄大森这样一个大活人，能在宏源煤矿生活，必然会有太多蛛丝马迹。我们发动群众，绝对能撕开孙旺的伪装。武志捧着茶水杯，说话不紧不慢，神态倒和朱琳有几分神似。孙旺是副矿长，黄家的女婿。孙旺的老婆是黄大磊的堂妹，他帮助黄大森，从动机上来说没有问题。黄大森应该是藏在银沟煤矿的那个废弃的工具室里，这人思维还算缜密，胆子也肥。临走前还不忘火烧工具室，工具室被烧得一塌糊涂，找不到黄大森的痕迹，所以孙旺的嘴壳子才这么硬。宏源煤矿里面有黄家的铁杆，也有以蒋矿长为首的现实派，蒋矿长非常配合我们。目前有多名宏源煤矿工人指认孙旺提着馒头和卤肉前往原银沟煤矿工具室方向，我们深挖细查，做好审讯工作，应该能够拿下他。除此之外，蒋矿长还提供了孙旺利用职务之便贪污的线索，我们一并查处。侯大力翻看一会儿卷宗，抬起头来。孙旺45岁，在银沟煤矿工作了25年。是啊，他是老银沟的，熟悉井下情况。长青煤管局根本没有人到矿上，这是有人策划要谋害杨永福。银沟煤矿以前是杨国雄的，杨国雄是1999年9月24日跳楼，也就是说，孙旺曾经在杨国雄的银沟煤矿工作过。从时间上来看，应该是的。孙旺在杨国雄的矿上是什么职务？这个我不清楚。侯大力又看了一眼卷宗上面孙旺的相片，孙旺还算相貌堂堂，透着些矿工的粗犷和狡黠。白玉梅曾在秦永国所属的宏源煤矿工作过，那就意味着白玉梅也许和孙旺有过交集。我需要孙旺的档案材料，越详细越好，速度要快。武志是老侦查员，讲纪律，守规矩，没有问原因，满口答应。随后，专案2组进行了分组，
侯大力和吴雪留在长清县做讯问孙旺的准备，其余人回到江州调查潇潇是否存在 QQ 小号。之所以要着重查潇潇，是因为侯大力相信鱼竿模型既然生成，就不会轻易失效。潇潇和杨永福不同，杨永福虽然是土生土长的江州人，但是真要调查他时，发现他犹如从石头缝里蹦出来一样，没有亲密朋友。接受调查的同学对杨永福没有太深印象，问起杨永福当年的情况，都说不出所以然。而潇潇不同，在江州技校和初中时甚为活泼，有走得近的闺蜜，有前男友李有清。如果潇潇和杨永福真是通过 QQ 小号联系，从潇潇下手最有可能突破。如果无法突破，还是那句老话，证实此路不通也是一种进步。在提讯孙旺前，侯大力走访了县宏源煤矿的人员，以及县镇2级煤矿监管部门、安监部门。8月30日，侯大力和周向阳来到长清看守所提讯孙旺。身穿长清看守所号服的孙旺被带进提讯室，沉默地看着2位警官。进入看守所的过程让当惯了副矿长的孙旺感到屈辱。入所前要脱光衣服全身检查，男性隐私毫无尊严地暴露出来，让警察检查。检查结束还得冲冷水消毒。在接受检查时，孙旺咬紧牙关，用老子出去还是一条好汉来给自己打气。入所后换上号服和拖鞋，剃了光头，进入了另一个小世界。进到号子里，掌板的精瘦汉子过来要求孙旺坐板背肩归。坐板是盘腿坐在床板上，不能乱动。4、5个小时后，孙旺双腿麻木，感觉腿都不是自己的。他平时经常喝酒，记性不太好，背几10条监规和行为规范是大难事。孙旺没有吃杀威棒，却因为坐板和背监规而挨了几个大耳光。挨耳光后，他暗自流了眼泪。夏日里号子里闷热，孙旺出来自然远离电风扇，脂肪层又不利于散热，汗流浃背，痛苦不堪。被提出来接受审讯，对孙旺来说是一件幸福的事情。他坐在提讯室，感受到空调吹来的冷风，觉得这是人间仙境。换了号服，剪了短发，孙旺的气质一下就和副矿长差了一大截儿。侯大力走了必要程序后，进入主题。孙矿长，你是哪一年到煤矿工作的？侯大力在审讯方面颇有心得，研究孙旺的经历和性格特点后，有意保持原来的称呼。警察态度平和，继续称呼自己为孙矿长，这让孙旺稍稍寻找到一些心理平衡，很配合的开口。我在煤矿工作的时间很长了，10来岁就到了煤矿，23、24岁吧就来到了银沟煤矿。你一直在银沟煤矿工作？我最先是在银沟煤矿，后来长盛矿业成了宏源和银沟的共同老板，我就到了宏源煤矿工作，实际也主要是在管银沟。杨国雄当老板的时候，你在煤矿做什么呀？我在煤矿干了一辈子了，好多活都做过。杨国雄当老板时，我在一线挖过煤，当过班组长，后来还当过掘进主管。你怎么评价杨国雄？这人不是做企业的料，不把工人当人看，总是希望用最少的钱让工人做最多的事儿。他当老板的时候，很多人都走了，我家就在附近，在这打工最方便，才捏着鼻子继续做的。杨国雄跳楼前，我实在是忍受不了，已经准备走了，正在找下家呢。长盛矿业兼并银沟前，银沟煤矿的老板是谁啊？银沟煤矿的老板是杨国雄，杨国雄跳楼以后，就是吴家勇在掌权。吴家勇是谁啊？吴家勇是杨国雄的小舅子。杨国雄在银沟煤矿的时候，宏源煤矿的老板是谁啊？侯大力知道，孙旺当时在矿上，先是在一线班组，后来做了维修工，再做安检员。正是孙旺有这些经历，他才有兴趣深入与其交流。
孙旺原本以为来人是为了调查自己和黄大森的关系，没有料到来人直接跳过了黄大森，开始挖起银沟煤矿的根源。他有些疑惑，担心面前的警察有什么鬼点子。那个时候，宏源煤矿的老板是秦永国。侯大力没有再说话，突然间跳开话题：“你为什么要帮黄大森啊？”孙旺脑袋一时没有转过弯，愣了一下，才知道眼前这个警察说到正题了。我没有帮黄大森啊。你别心存侥幸，以为死不承认就真的可以逃脱法律的惩处。黄大森在银沟煤矿生活了这么长时间，有太多人指认你了。这个问题暂时不提，你老老实实回答问题，态度要好。孙旺很想问自己到底有什么把柄被掌握了，可是问了这个问题，自己也就变相承认和黄大森在一起。警官，我态度是真好，你问我什么问题，我都老老实实回答了。但是说我包庇黄大森，那就是冤枉啊！请把证据拿出来，那些人凭空乱说的不算。刚才你提到了吴家勇，吴家勇在煤矿是什么职位？侯大力又将话题拉到了另一个轨道上。孙旺本身属于黄大磊派系的，对杨国雄没有任何好感。为了获得警察的好感，他主动交代。吴家勇那时候是杨国雄的心腹，宏源煤矿闹得最凶的时候，吴家勇就在煤矿坐镇指挥，没有任职，但是矿长、副矿长在他面前都说不上话，他就是太上皇，说一不二。这人是个狠人呐，我见过吴家勇打人，很凶的。刚才你提到宏源煤矿闹得凶，具体是怎么回事？我是在黄大磊当老板以后才认识的我老婆。杨国雄时代我是煤矿中下层，更高层的事儿真不清楚。知道什么讲什么。那我讲知道的。宏源煤矿和银沟煤矿有一部分资源是重叠的。省国土资源厅在清理审核采矿许可证的时候，发现宏源煤矿跟银沟煤矿的矿界重叠，布局不合理。银沟煤矿的采矿范围伸进了宏源煤矿的中心，也就是一块大夹心饼干，中间是银沟煤矿的，上面和下面却是宏源煤矿的。杨国雄和秦永国都不肯退让，争得不可开交，除了打架以外还动用了炸药。当时银沟这边还吃了点小亏，吴家勇这才过来坐镇指挥的。侯大力突然间就感到一条闪电划过重重黑幕，某种不可理喻的灵感出现在脑中。侯卫东官场笔记作者，2020年全新悬疑巨作，有声剧《侯大力刑侦笔记》，作者小乔老树，制作蓝星阁，主播强仔，由独克熊猫君官方出品。